天南地北谈华语。你干嘛魂不守舍的？还没到下班时间，就一直在窗口那儿走来走去，烦死了。你看，天突然暗了下来，是不是就快下雨了？你不会是想着家里的衣服没人收吧？我是担心小林。这么大的人了，就算没带雨具，进便利商店买也行。你是他同事，他的前辈，不是他妈。哎呀，你不知道，他为了产品宣传的那个挑战，最近都在熬夜。今天为了看场地，已经跑了好几个地方，还坚持无论如何都要回公司一趟，亲自给主管汇报场地情况。赶不及回来视讯也行啊，主管不是那么不讲理的人。你没当过新人呢，还不了解新人那种忐忑的心，求好、求表现、求肯定的心。那倒也是。更何况主管还定下了销售额，不达标就不能留下。你也不至于在那里走来走去吧？坐着等不也一样吗？更何况你没工作呀。当然有，可是我看这天好像快下大雨了。也是，最近天气变化无常，一会儿晴空万里，一会儿狂风怒号。几天前的夜里，我家的鞋柜还被吹倒了，砸到我的车，幸好刮痕不深。就是因为风大，我才担心。你看小林瘦成那样，被风刮走也不是不可能。尤其如果刮的是，你说的狂风什么？狂风怒号。狂风就是猛烈的风，怒号，怒是愤怒的怒，嚎就是嚎啕大哭、奔走呼嚎的嚎。怒嚎指大声叫唤，多数用来形容大风。你看，这形容多贴切，大风刮得像发怒一样嚎叫，狂风怒嚎。最近的天气确实难预测，上午风和日丽，把被单拿出去晒，下午2、3点就转为狂风怒号，还随之伴来一阵大雨，被单都来不及收。有时更夸张，一整天狂风怒号，大雨打在窗户上噼啪作响。还有更夸张的，车子的警报器还响了呢。是，我就遇过。现在我知道了，凡是表示大声哭或拖长声音大声呼唤，一律读作第2声嚎。比如嚎啕大哭、奔走呼嚎、狂风怒嚎。唉，与其看小林在那里嚎啕大哭，我宁可他在风雨中坚强起来，即使在狂风怒号中，也鼓起勇气向前迈进。天南地北谈华语。以上内容由李林撰稿，李林和谢佳丽播讲。节目重温可以浏览 IFM 官方脸书 facebook.com/AIFM.Malaysia 或浏览 YouTube 频道，搜寻天南地北谈华语。